要不畏战不是吗？但为什么您自己反服贸，然后爸爸是动台湾服务业发展协会？你已经问过好多次。对他2015年他的协会的成员是2015年。我没有推你为什么要推我？我刚刚是在扶你起来，而且刚刚是，不是刚刚叫警察来。我刚刚完全没有推到你。你为什么要推我？真的没有推你。你够了吗？我刚刚是在问你。这位先生，你已经问过我很多次了，包含在上一次你也追着我，然后同样的问题我也一直回答，你现在又撞我。服务业协会没有问过，我刚刚真的没有撞你。好吗？记者需要这样子吗？我刚刚真的没有撞你。你是哪一家中天的记者吗？我刚刚是真的没有撞你。进到了脚架之后，我怕你跌下去，所以才把你扶起来。